今日是11月15日主日，在我们的年历里面是圣灵降临第24主日。让我呢先读一节的圣经，这里是耶稣自己亲自讲的，我是葡萄树，你们是枝子，常在我里面的，我也常在他里面，这人就多结果子，因为离了我，你们就不能作什么。亲爱的兄弟姊妹，我们应当在全能的上帝面前谦卑认罪。全能至慈悲的天父，我们离开圣道，创行如迷失的羊，我们常任己意，常纵己欲，违背天父的圣戒。当为者不为，不当为者反为，远离你的恩典，我们就无力行善。主啊，怜悯我们，认罪的求主赦免，悔改的求主按照主耶稣基督应许世人的恩饶恕我们，又求至慈悲的父因耶稣基督的缘故，使我们以后遵奉天父，公义待人，安分守己，荣耀天父的圣名。阿门。全能至慈悲的上帝，宽恕并赦免你们所犯的罪，俾你哋有真诚悔改同埋生命更新，并喺圣灵里得恩典同埋安慰。阿门。请起立。主啊，助我哋开口，使我哋能用口赞美主。上帝啊，快快拯救我哋。主啊，赶快帮助我哋。但愿荣耀归于圣父、圣子、圣灵。始初如此，现今如此，后来亦如此，永无穷尽。阿们。你们要赞美主，愿主之名得赞美。请我们同读欢呼颂。普天下当向耶和华欢呼，你们当乐意侍奉耶和华，当来向他歌唱。你们当晓得耶和华是上帝，我们是他造的，也是属他的，我们是他的民，也是他草场的羊。当称谢进入他的门，当赞美进入他的院，当感谢他，称颂他的名，因为耶和华本为善，他的慈爱传到永远，他的信实直到万代。经课是记载在罗马书4:1-3，17-25。如此说来，我们的祖宗亚伯拉罕凭着肉体得了什么呢？倘若亚伯拉罕是因行为称义，就有可夸的，只是在上帝面前并无可夸。经常说什么呢？说亚伯拉罕信上帝，这就算为他的义。亚伯拉罕所信的是那叫死人复活、使无变为有的上帝。他在主面前作我们世人的父，如经上所记，我已经立你作多国的父。他在无可指望的时候，因信仍有指望，就得以作多国的父。正如先前所说，你的后裔将要如此。他将近百岁的时候，虽然想到自己的身体如同已死，撒拉的生育已经断绝，他的信心还是不软弱，并且仰望上帝的应许，总没有因不信心里起疑惑，反倒因信心里得坚固，将荣耀归给上帝，且满心相信上帝所应许的必能造成。所以
这就算为他的义。算为他义的这句话，不是单为他写的，也是为我们将来得算为义之人写的，就是我们这信上帝使我们的主耶稣从死里复活的人。耶稣被交给人，是为我们的过犯；复活是为我们称义。这是上主的道，感谢上主。
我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阿门。大家好，今日咧，我哋仍然喺呢个创世纪讲道系列里边，透过基督徒嘅家庭，点样睇上帝嘅拯救？今日我讲到嘅题目咧就系亚伯拉罕因信称义的表彰。经文咧就系喺罗马书第四章一至三同埋十七至二十五节里边。而且今日所拣选嘅金句咧就系喺第四章二十节里边，佢话并且仰望上帝的应许，总没有因不信心里起疑惑，反倒因信心里得坚固，将荣耀归给上帝。今日我哋要喺从罗马书里边咧睇下保罗点样喺个新约嘅世界里边，点样睇亚伯拉罕佢嘅信心，点样样由佢嘅因信称义嚟咧，俾我哋学习下，同我哋自己嘅信仰有乜嘢唔同。所以今日咧，我哋其实有三个大问题咧，要问自己嘅，关于呢个罗马书第四章里边。第一就系喺罗马书第四章里边，究竟保罗点解会选择用亚伯拉罕嘅信心嚟做一个学习呢？佢嘅亚伯拉罕嘅信心特别喺边度呢？首先咧，我哋要知道啊，罗马书咧第四章其实咧系就喺罗马书第三章嘅二十九至到三十一节最尾嗰四个章节里边咧，系一个连续嚟噶。就系咧喺第三章二十九至三十节里边咧，保罗就强调啊，上帝系藉着啊因信。称义就称义系边啲人呢？就系俾嗰啲受了割礼嘅犹太人，同埋咧未受割礼嘅外邦人，两个唔同嘅人群体都系咧因信称义。亦呢个咧系第四章第九至十二节里边嘅重点嚟噶。第二咧，我哋要睇到咧喺四章第二至八节里边，保罗咧指出咗律法啊，特别是律法对亚伯拉罕。被公认为义啊，即系律伯亚伯拉罕因为律法而公认为义，呢、这个咧系保罗咧系证明咗信仰嘅原则咧系唔会推翻律法嘅，同埋咧系坚持律法嘅，系坚持呢、这个系律法嘅一部分，亦都喺佢哋三章三十一节即系最尾嗰节里边咧系好清清楚楚嘅指出咗嚟嘅。保罗喺罗马书第四章要提到。亚伯拉罕的信心有两大原因，一就是犹太人呢是很尊重亚伯拉罕，他既是上帝的子民，亦都是他们的祖先，他是忠于一个律法的典范。如果保罗要说服在罗马里面的基督徒，这些基督徒是哪一些基督徒来的呢？罗马当时罗马里面基督徒就是一些很了解犹太人的历史和传统的基督徒，也都信以信仰来称义的福音。如果保罗是要说服罗马里面的基督徒的话，他必须要证明到亚伯拉罕不是守律例而称义的，这个是其一点，为什么他要选亚伯拉罕。第二就是亚伯拉罕是旧约圣经上面上帝救赎计划的其中一个关键的人物。保罗写罗马书其中一个目的就是要证明福音和旧约是一个连贯性的，就是耶稣的福音和旧约，以色列人所熟悉的旧约里面是有一个连贯性的，就是怎样上帝透过耶稣基督他的生命、佢嘅死亡、佢嘅复活，点样系连接着旧约里边所讲，上帝去祝福亚伯拉罕，系透过亚伯拉罕咧祝福全世界嘅。第二个问题，我哋要问嘅就系究竟亚伯拉罕嘅信仰系点解会被公认为佢嘅义咧？不如我睇下咧，有啲乜嘢嘢？怎样不能够令到亚伯拉罕的信成为义的先，这样会容易点明白。第一就是呢，我们不能够凭着行为称义的。第四章一至八节里面呢，保罗
应该话保罗讲到喺，尤其是喺第二节里边，佢讲到嘅，倘若亚伯拉罕是因行为称义嘅话，就有可夸的。正如事实上亚伯拉罕嘅行为咧系合理嘅，但系又知道有啲犹太人咧系认为佢咧有啲嘢做得好好，系值得咧可以自夸嘅。依家嘅一个好似一个事实咁，好多人咧睇亚伯拉罕个生命同埋信心咧，都会觉得佢一个好好嘅典范，做得好好嘅。而咧亦都有啲人可能咁样认为咧，因为佢呢个行为好好而得称义。所以保罗喺罗马书里边这个第三章27-31节里边最尾嘅四节，第三章最尾嘅四节里边讲，佢话排除咗呢一个论点。就是只是人不可以在上帝面前无事可以夸的。就是说亚伯拉罕不是因为他的行为称义的。他可能真的做得不错，在人很多其他的以色列人面前，犹太人都认为他是一个很好的典范。但是保罗这里指出，就是说就算有几好都好，好人能够在上帝面前是自夸的。第二就是我们不能够凭着割礼去称义的。上帝在亚伯拉罕还未受了割礼之前呢，已经是算他为义的了。就 在第四章9-12节里面讲得很清楚，意味着上帝算他的信为义是在他受割礼之前，即是不是因为割礼。今日我哋论点咧唔喺呢度，但系咧我啲话俾大家听嘅啲乜嘢系唔系能够令到亚伯拉罕嘅信为称义嘅？最尾就系我哋唔能够守住律法称义，唔能够守律法称义。上帝咧冇因为亚伯拉罕去嘅生命，因为佢咧好好一个守律法咧，而去祝福佢成为呢个世界嘅延续者。第四章13-17节都好清楚讲出来，不是因为他守律法，不是因为他守得好而算他为义。律法呢是只可以定我们的罪，因为有律法就会有刑罚，哪里没有律法的话呢，就等于没有违法的事。所以我们是不能够靠行为称义，我们不能够凭割礼称义，亦都不能够凭律法称义。那究竟亚伯拉罕他的怎样样为算靠着信心算为他的义呢？他意思是什么呢？有些人在罗马书第4章3节里面讲，就说有些人认为将亚伯拉罕的信呢就等于他的义啊，即是他信就等于他的义，就是说好像说亚伯拉罕的信就被上帝认为一种正义或者一个正确的举动，即是因为他信所以就啱了，这样就算他为义。很多时候犹太人的传统，你看到他很多的犹太人的古书里面都这样描写亚伯拉罕的，都是解释成为他一个很因为他的信而在上帝上被视为一种的正义，一种正确的举动。但是我们要看一看这句说话，这个所说的因他的信称他为义，其实是来自创世纪15章6节里面的那里来的。但是希伯来文和在罗马书里面的希列文，即是那个希伯来文的解释和希列文就少少出入了。那个将亚伯拉罕的信心算为义的意思，那个算为在希伯来文里面呢，其实是描写一种与生俱来就根本不属于他的东西，那个义呢根本是他与生俱来不属于他的，就是当作一份礼物这样是送给他的。即是说这个义根本不是
亚伯拉罕能够赚到翻嚟，或者喺佢生命上面系有嘅，而系原本佢系冇嘅，佢系唔值得佢俾佢嘅，而上帝系当系一份礼物咁样样咧，因为佢嘅恩典，上帝对亚伯拉罕嘅恩典送俾亚伯拉罕，就称佢为义。当亚伯拉罕相信上帝嘅时候咧，上帝咧就藉着呢个意思就赐予佢被称为义嘅地位。当其时咧，咁样令到亚伯拉罕都认为佢自己喺上帝面前咧被视为义人，或者被上帝悦纳嘅。本来意会到咧要解释亚伯拉罕呢个因信称义嘅重要点，所以咧喺第四章四至五节中咧，佢都解释咗呢种被称为义嘅意思。佢就话乜嘢咧？好似话工人当工人工作嘅时候，佢应得嘅系乜嘢啊？是工价嘛，系咪？佢赚嘅人工嘛。上帝嘅恩典就系上帝唔系因为好似我哋做得好而俾工价俾我哋，上帝系因为佢永远都系慷慨咁不断嘅供给俾我哋，祝福我哋，而唔系好似咧佢欠咗我哋身为人工人咁样做咗啲嘢咧，系应该俾我哋嘅工价。即是这个称为义的，其实呢不是人靠人可以赚到回来，靠我们能够做到什么东西，好像工价一样是换取回来的。主教曾经在这个讲道系列里面都讲过了，他说呢基督教呢是讲求理性的，但呢都讲求信心。这些信心呢就不是超越理性，不是非理性，是超越理性，应该说是。我哋都讲信心嘅，但系系超越理性嘅。但系超越理性咧，佢始终都具有一个好巩固嘅理性嘅基础嘅。即系话咩咧？即系喺个理性基础下咧，相信啊，或者我哋信任一个人咧，其实好多时都系取决于嗰个被相信嘅人嘅可靠性嘅。即系我选择相信你，我都要谂一谂你究竟你可唔可靠嘅咧？你信唔信得过嘅咧？咁呢一个咧，都系一个理性嘅基础上边嚟行使嘅。正如亚伯拉罕都知道啊，冇人咧比上帝能够信得过嘅。亚伯拉罕知道咧，呢个世界上得上帝系唯一一个真系能，即系冇一个人能够比上帝更加值得我去相信嘅。而且我哋啊，都更加咧应该比起亚伯拉罕咧更加有呢个能力去相信呢个上帝嘅信实同权能。点解啊？因为我哋呢活喺呢个睇知道耶稣基督为我哋死而复活嘅世代里面。我哋有圣经话俾我哋听，我哋有教会话俾我哋听，上帝就係透过佢嘅独生圣子耶稣基督。佢嘅大能同嘅信实就喺耶稣嘅生命、佢嘅死同嘅复活上面呢，好彻彻底底、实实在在嘅印证咗出嚟俾我哋知道。即係话呢，喺我哋有能力相信上帝应许之前呢，我哋其实需要相信上帝两样嘢。一就係佢嘅权能，即係佢能唔能够守呢个约言㗎啦。第二就係我哋要相信佢嘅信实，就係我头先讲过啦，佢究竟系咪一个可以依靠嘅，系咪一个信得过嘅上帝呢？喺呢两个基础上面就是给了亚伯拉罕的信心。保罗在这一段经文里面都反映了这一点出来的，就是上帝的权能，他能够坚守他的承诺，还有上帝的信实，他是一个可以依靠、可以值得我们相信的上帝。我们先看看上帝的大能。在十七节里面、末尾里面看到呢两个重点。在那里呢，作为亚伯拉罕的信的对象，就是这位上帝，他是一个什么上帝啊？第十七节说他是一个给死人赐予生命的上帝，即是说呢，从此将人呢，死人呢，能够给到一个复活他回来的上帝。又或者之后再讲的，就说他能够变一些使没有的变为有的，就意味着上帝这个创天造地的大能，死而复活，创天造地。
冇乜嘢咧，比起死亡咧，我哋恐惧得多嘅。即系咧，我哋其实咧，最人咧最能最恐惧，令我哋最迷惑咧，就系死亡噶啦。大家都听过啦，世界上两样嘢咧系绝对嘅，冇乜嘢绝对，两样嘢系绝对嘅，税啊同埋死亡。我哋每一个咧都要交税嘅，每一个咧都要面对自己嘅死亡。呢、这个电影名人 Woody Allen 曾经讲过，佢就话咧：我从来都唔惧怕死亡噶，我唔担心死亡噶，我只希望佢发生嗰阵时咧，我唔在场嘅啫，就要好好咁带出咗后现代人，我哋点样睇死亡嗰种嘅无助同困惑。但系我哋知道亚伯拉罕因为相信上帝，知道死亡对上帝来讲一啲都难唔到佢，佢相信呢位上帝能够从死里赐人复活，佢相信上帝呢个由冇变有嘅大能，即系好似意味咗佢嘅掌管万物宇宙嘅大能一切咁样，亦都系好似喺耶利米先知里边啊，佢嘅透嘅祷告点样同呢位全能的创造者，他说：主啊，耶和华，你曾用大能和伸出来的膀臂创天造地，在你没有难成的事。上帝的大能就坚定了亚伯拉罕的信心，使得亚伯拉罕在好像毫无指望下的仍然还有指望。在十八节里面讲到了，当他眼前所见到一切的东西都不能够给到指望他的时候，他仍然能够有指望，让我们看到亚伯拉罕的信心有几大有几强。上帝向他保证，你的跟亚伯拉罕说，你的后代会将如天上的星星地上的尘土一样那么多。但是那时候你知道亚伯拉罕是自己年老的，他的太太莎拉都已经是收了经，在一些这样的面对一些这样负面的证据里面，他怎样样能够仍然有这个指望，有这个信心去信在他的家庭里面，在他这个太太里面，能够他的子孙他的国又多又大呢？要咁讲咧，即系话咧，亚伯拉罕咧，其实唔系一个吓我哋所讲咧好阿 Q 精神嘅吓，佢系咧自己不断咁同自己讲，我信，我信，我信，又匿埋一个自己一个好似个梦幻世界咁样样，唔系嘅。反而咧，我睇到佢咧有好多面对咗好多对佢好负面，头先我讲噶啦，好负面嘅证据。啲证据就係足够令到佢觉得唔需要相信，或足够令到佢呢係唔能够喺嗰段时间里面仍然有信心，仍然有指望信靠呢一位上帝。点样样从佢差唔多100岁，从佢太太已经收咗经，能够仍然给佢有好多嘅后裔呢？即是说，其实我们看到亚伯拉罕他的信仰都不是我们以为这样的，可以平平无奇，或者一路都是好越来越大越来越上的，完全不是这样的。在希伯来书第11章17节都记载了，他说当亚伯拉罕他信心最高峰的时候，当上帝叫他将他唯一的仔以撒献俾佢带上山上边嘅时候，佢仍然有一个好坚强嘅信心，系咪啊？佢就话：上帝赐嘅子俾我，我仍然会赐。上帝按着我叫我去将呢个子带上山奉献俾佢嘅，我仍然啊靠着信心能够做到。点解？因为佢深信啊，希伯来书11章17节话，佢深信嗰一刻咧，上帝系能够赐复活。将荣耀归给上帝，不是因为不信而疑惑，反倒因信心里得到坚固，将荣耀归给上帝。在这里对比了上帝
对上帝的应许有两种，有可以有两种不同的回应。一个就是不信，一个就是信。如果亚伯拉罕屈服在不信里面，就令自己疑惑了。相反，他依靠着自己的信来加强自己，反倒因为信心里得到坚固，因此就将荣耀给上帝。第二十节话，即是说亚伯拉罕相信上帝对他的应许，因而将荣耀归给上帝。这个上帝就是那位能够创天造地令死人复活那位的上帝。刚才讲过亚伯拉罕的信心里面不是平平无奇，一路都是这么好的，他也有他挣扎的时候的。我们看到他当耶和华跟他讲话，你他会年老的时候仍然有个仔，太太呢撒拉收了经之后仍然有收，仍然会有一个仔为他生出来的时候，他听了之后呢他怎样呢？他就说他在创世纪十七章十八至十九节里记载了很清楚了。他听完之后他即刻怎样啊？他俯伏在地上笑，即是话呢，俗语上呢，而家我听完之后，听你讲完之后呢，我得啖笑啫。你讲紧啲呢好似废话咁嘅。唉，我听完之后我笑一笑就算㗎啦。我点会咁年老，我太太收咗经嘅，佢仍然又为我生个仔，我仍然嘅后裔係多到好似天上面星星咁㗎啦。睇到佢仍然都系喺佢嘅信心生命上面呢，个历程上面呢系有一个时间呢佢系挣扎㗎。但这个挣扎不能够令到，不足够啊，令到他呢去不相信上帝，令到他疑惑。即是告诉我们，其实我们的信心不是我们好像亚伯拉罕那样一模一样那么坚固。即是我说第三个，现在讲第三个问题，我们怎样样可以好像亚伯拉罕有他同一样这样的信心呢？怎样能够做到同亚伯拉罕有这样的信心呢？见到他都会挣扎的。但是你见到啦，佢挣扎之后呢，喺十七章啊十八十九节之后呢，上帝即刻再次去确定对佢嘅承诺，再次话俾佢听，我一定会赐你一个仔，一定会由你嘅太太啊撒拉里面生出一个儿子，你嘅国会继续去扩大，会好似天上星星地上嘅尘土咁多。我们清楚看到亚伯拉罕没有因为他的处境而令到自己去不信，令到自己去顽固，去选择去疑惑，没有的。他因为面临对到很多的负面的因素，他仍然坚决去相信这位的上帝。他的信心就是在一个这样的机制里面慢慢慢慢的成长。即是他面临着很多不能够令到他继续有信心的，面临着很多负面的证据，他仍然选择相信耶和华对他的应许，因此他的信心就慢慢长大强大起来，给荣耀归给上帝。如果你有做开运动的，或者如果你有做开这个叫做健身运动的，你要用哑铃健身的，你知道了，当我拿起个哑铃的时候，当要拿起个20磅的哑铃的话，拎起一点都不容易的。可能拎到两下三下，叫你做十下，可能最尾那几下你就开始感受到那种的抗拒的拉力。但是久而久之，如果每日做的话，我想一个月里面你会见到我强壮起来。我手臂可能会有些肌肉开始长大发大了。我能够举起的呢不止20磅的哑铃，可能是25磅，可能30磅。同样亚伯拉罕的信心就是好像我们做运动那样，当他面临到一些挑战，一些很不容易的时候，就是好像我们举起哑铃那样。只要我们凭着我们的恒久的信心继续相信，我们一样可以学习到做到亚伯拉罕那样，在他信心，在对上帝的信心慢慢的扩大，因而给荣耀归上帝。到最后我们看到这个信心不是一个很被动式的信心，
即是话乜嘢呢？即是信心呢是需要行动表示的。即是我哋呢唔系淨係同人讲，或者话俾自己听，或者话俾上帝听，哎，我信我信我信。而系我哋嘅生命上面有啲嘢做到出嚟，系俾自己，俾上帝，俾我哋身边嘅弟兄姊妹知道，我哋嘅信心唔系淨係停留喺我哋嘅话语里面。我哋嘅行为，我哋嘅生命，我哋嘅言行举止，一样应该俾人睇到呢一份信心，活出到呢一份信心。我哋唔希望系一种好似属灵嘅瞎眼咁样啊！即系头先我讲过啦，好似好阿 Q 精神咁，一味咧就话信信信信信信信，唔理人讲乜，唔理点样睇眼前嘅嘢。我哋唔系咁，我哋反而咧系应该有一个属灵嘅勇气啊！明知道好多喺我眼前睇到嘅嘢，唔系有利于我哋继续相信，唔系能够证明到件事会咁样发生嘅，但系仍然坚决去相信。选择相信呢位上帝佢嘅大能同埋佢嘅信实。有人话信同埋不信就好似两个行山嘅人，冬天行到一个结咗冰嘅湖上面，那个唔信嘅呢就望一望个湖，佢话哇啲冰又咁薄，好似唔够实咁样㗎，我就唔敢行个对面啦，哎，我坐喺度等冻啲先，等个湖呢啲冰厚啲我先至行过去。那个信嘅呢就望到块冰真係好似唔係好厚喎，真係可能好似好薄咁，但係佢仍然有一份信心同自己讲，我可以行到过去对面。佢唔选择呢係俾眼前睇到嘅因素影响咗自己，佢就行去对面。结果呢佢就真係好似行到过对面啦，过咗对面嘅岸道。而嗰位唔信嘅人坐喺度等呢，卒之久而久之，等等下越嚟越冻呢，佢就冻死咗啦。信呢有人话就好似我见到上帝隻手，唔信嘅人呢就好似我见到上帝里面揸住啲手揸住一啲嘢。啊，我好想要啊，如果我有就好啦。即係好似嗰位坐喺度个冰湖上面望到另外嗰位，哎呀，如果我行到过去就好啦咁样。而失去咗呢个机会。而信嘅人呢就睇到上帝嘅信实，手里面揸住嗰样嘢，上帝系会俾我嘅。虽然目前好多因素睇落都好似佢唔会俾我咁，但相信佢会俾我嘅。因而咁样佢就能够上帝手中攞到返嚟。算他为义，这一句话其实不只是为阿伯拉罕写的，都是为我们这些后人能够跟他一样得算为义的人所写的。这个是第四章最后的三节，二十三节十五节，就是为我们这些信上帝使我们是从主耶稣基督从死人中复活的人。耶稣为我们的过犯被交去处死，也为我们称义而复活。我们只可以在我们的生命，我们的言行举止里面活出一份信心，相信这位上帝的大能，相信他的信实，我们先可以将荣耀归给上帝，这样才可以好像阿伯拉罕那样被算为义。弟兄姊妹，在一个疫情当中，我们怎样过我们的每一天？我们是不是好像外面的黑暗世界这样的，很多人的绝望的，看到很多负面的消息，负面的证据，个世界粒粒乱的，好像越来越差，越来越不行。我们是不是这样去过我们的每一天呢？还是在我们自己的属灵生命上面，我们虽然见到这么多负面的因素，这么多不好的消息，好像这一场仗我们输紧这样，还未能够有一些胜利的盼望给我们的时候，我们仍然坚决去选择相信上帝的大能，相信他的信实。我们相信上帝在圣经里面教导的话语，我们相信看到教会的历史里面，教会经历过很多这些同类的挑战，病疫、大屠杀，
但是教会仍然是屹立不倒。弟兄姊妹，我们的属灵生命上面能不能够仍然在一个这样的世界里面有信心有盼望，因而祝福到我们身边的人，出面的世界，为上帝继续作盐作光，让我们在一个期间里面每一天起来的时候能够仍然学识数算上帝新的恩典，让我们在黑暗的世界里面能够仍然为上帝作盐作光，活出他的盼望、爱和祝福。阿们。请起立，当我们听完讲道之后，我们会众来到回应我们所信的。我们所信的是什么呢？我们说，我信上帝全能的父，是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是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成人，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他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在十字架上，受死埋葬，降至阴间，第三天复活升天，坐在圣父的右边，他将要再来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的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我们要祈祷，请我们跪下或者坐下。求主怜悯，求基督怜悯，求主怜悯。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你的名被尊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饶恕我们的罪，如同我们饶恕得罪我们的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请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都是你的，从现在直到永远。阿们。会众的代祷。主啊，怜悯我们，也施恩拯救我们。主啊，为加拿大我们国家来到祷告，我们为到我们总理 Justin Trudeau 各个省的省长和市长来到祈祷。主啊，拯救我们的国家，也引导我们走在公义和真理之上。主啊，我们为所有的主教、牧师、会理来到祷告，特别是为到梁永康主教、Chris Lee 牧师、黄和达会理来到祷告，求主使主所立的圣品人常有善意，也求主使主的子民常有喜乐。主啊，为我们的教会来到祷告，我们为到主供应新的崇拜地方感谢主，我们在这个新堂子的翻修工程求主来到保守，特别是保守各个工作人员的安全。在这个过渡的时期，我们都是为到牧区各人的彼此同心互相支持来到代祷。我又祈求主祝福胡玉凡牧师和他的家人在移民的过程和来到加拿大时候的一路平安。主啊，求你拯救你的子民，也赐福给你的子民。我们为到世界的和平来到祷告，当新冠肺炎个案在加拿大和美国激增的时候，我们祈求主施怜悯，亲自干预，停止病毒的蔓延。我们为到受感染的祈求医治，也都是为到前线服侍病人的医护人员
祈求保护，我亦都祈求上帝赐予科学家的智慧，让他们能够找到新冠病毒的疫苗和医治的方法。我都是为到各个地方的经济的复苏来到祈求主，求主垂念那些因为疫情影响生计的人。我们特别都是为到美国来到祷告，求主在大选之后能够恢复这个国家的和平和合一。我们也都为到耶路撒冷的平安祈祷，为到世界各地受逼迫的基督徒来到祷告。主啊，求你赐平安，只有在主里才能平安度日。主啊，我们为到患病和受苦的祷告，我们特别是迫切的为到 Beverly Chapman 牧师、林察芬、黎汉添、Warren 智保子牧师来祷告，亦都是为到那些名字在周刊上面的兄弟姊妹来到祷告，祈求上主的医治，使他们的身体、精神和生灵得以康复。我们都为到教友家庭各样的需要来到祈祷。主啊，叫我们不要忘记缺乏的人，也求使贫苦的人常存盼望。上帝啊，为我们做清洁的心，不要从我们收回你的圣灵。现在呢，我们是用本主日的祝文来到一起开声祈祷，话主啊，求你激励你忠信的子民在善行上结出累累果实，到救主耶稣基督再来更新万物时，他们就获得丰富的奖赏。主耶稣与圣父圣灵一同永生，一同掌权，永为一上帝，世世无尽。阿门。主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张开你慈爱的膀臂，拯救世人进入你的怀抱，求圣灵浇灌我们，教我们伸出慈爱的手，带领人认识你，经历你的爱，荣耀你的圣名。阿门。全能的上帝，你已经施恩使我们同心一致祈祷，主曾应许若有两三人奉主的名聚集祈祷，主必同在。现今我们心所愿口所求，若对我们有益，求主来到成全。愿主使我们今世通晓真道，来世得享永生。阿门。我们要颂扬主，感谢上主。阿利路亚，阿利路亚。欢迎大家参加今日的网上崇拜。由于教会正进行装修，所以十一月份的主日崇拜将会在网上进行。教会的装修正是积极在进行中，我们期望可以在十一月尾就可以完成我们的装修工程。我们都期望在十二月六号有我们的实体的崇拜。我们多谢一班的热心的弟兄姊妹帮手清洁和做这个装修的工程。如果你都愿意加入这个工作的行列，可以在网上登记，网址可以在周刊那里找到。牧区议会和堂议会将会在今个星期四11月19号下午7点钟在网上举行，请各牧区议会的成员和堂董都要依时去出席。至于其他的教区的事项，可以在周刊上找到。愿使人有盼望的上帝，因信将诸般的喜乐平安充满你们的心，使你们藉着圣灵的能力大有盼望。阿门。